秋天到了，很多人就开始酷扫了。但是你知道吗？肺脏其实跟我们的肝脏一样，上面是没有痛觉神经的。所以一般来讲，如果你咳嗽咳得很厉害，你也不会觉得胸部很痛的。但是当你感到胸部会痛的时候，通常都是出了严重的问题哦，是不是，方医师？是。如果说当你觉得有胸痛的话，第一个是可能是咳到你的肋间的肌肉是拉伤，拉伤了。对，那肌肉我们一般是跑步跑到拉伤哦，咳到拉伤。也是会咳到拉伤。那我们可以压看看是不是有压痛点。压痛点。通常肌肉的拉伤它是会有压痛点的。那当然，另外如果说你又咳嗽又胸痛，我们可能还会再问你说，你晚上有没有盗汗的情形，或者是说体重有没有明显的减轻？那我们会想说会不会有肺结核的可能性？那可能病人就要验痰啦，照 X 光。那如果一旦确诊了，就是全家大小都要来医院照 X 光。然后你说肺结核的话会胸痛啊？对，也是会有胸痛，也是会有胸痛的感觉是。对，那再过来就是刚刚说肺脏是没有神经，但是旁边的肋膜是有神经的，所以当肺脏如果肿瘤大到会压到我们的肋膜的时候，那真的肿瘤是比较大的。那我们问看看说有没有咳出像保特瓶盖的血块啦，或者是说看有没有声带的一些症状，例如说沙哑啦，吃东西会呛到啦，因为肿瘤太大，它压迫到神经，也会造成我们的声带麻痹，那就要转给黄医师来处理。所以一般来讲，你咳嗽不要当做没事哦哈。所以只是单纯的咳嗽，当然大部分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哦。但是当你咳嗽到胸口会痛的时候，你就真的要小心哦。对。另外，你知道吗？我们前一阵子我们的市长柯文哲不是因为跑步的时候跌倒撞到你的肋骨吗？志玲姐姐也被马踩一下撞到肋骨。但是你晓得吗？咳嗽也有可能会把肋骨给咳断哦。而且你知道肋骨断掉有多痛吗？我们让柯市长的影片告诉你。手画圈扭扭腰，才动个一下下，柯文哲就大吐气。来，双手划开。一跳完，马上手揉揉胸口，难道真的像柯文哲夫人说的那样，这一摔把他的肋骨给摔断了？肋骨也有断掉吗？没有去照过，应该有断吧？不要紧的，让他照才知道啊。所以你都这样放着，让它自然复原吗？那你。不，因为我自己是医生嘛，肋骨一般来讲，肋骨就算断掉也没什么好治疗方式，就等它愈合而已。对，这几天忍痛上工嘛。我说还好了，还好了。这一摔，柯文哲手没撑地，看起来是胸口着地，他当下说没事。身体还好吗？陈佩琪更惊爆，柯文哲摔倒后到立院被狂推猛挤，让内伤更严重。挤压应该有压到了，不要紧的，还好了，还好。那现在还是会。动会痛吗？还是动会痛啊？黄医师，剧烈咳嗽，肋骨真的会断吗？第二个就是肋骨断掉，真的像柯市长一样讲的这样的不舒服吗？我们知道，我们常说一句话，是吧？咳要把整个肺部整个咳出来，很抱歉，肺不能让你咳出来，因为肺部根本就不可能咳出来。但是咳嗽确实是会使得肋骨断掉。小的时候。那我相信主持人你有听过，你是我胸口永远的痛。那王杰的嘛，对不对？你也知道，你是我胸口永远的痛。我不知道谁唱的，是。那是我年纪小，所以不知道。你是我胸口永远的痛。其实我告诉你，我太多很多咳嗽病人来到我门诊，当真的，因为我是在医院里面，当来到我门诊告诉我咳嗽的时候，通常咳嗽已经不是他们所在乎了，他们在乎什么？疼痛。他们告诉我几乎都是胸口疼痛啊，所以不左边右边疼痛。所以一个病人如果是告诉我有咳嗽疼痛的时候，我就会问他说：你咳嗽的时候是不是不敢咳啊？对，就会一直用腹力这样，就不敢咳啊。说那弯曲了不敢咳啊，这时候就是真的疼痛难耐。这时候我们要小心是不是有肋骨断掉。其实肋骨断掉有没有断掉很简单，我们就照一个 X 光就知道了。像我市长那个也是照个 X 光就知道肋骨断掉了1根或2根，如果超过2根以上就要小心。我相信市长应该他自己知道，只有1根到2根而已，所以只要稍微休息，慢慢给他愈合就可以了。很抱歉，这段时间不可以被挤压，不可以拿，不可以去立院备询啊，不可以去备询，不可以激烈抗议，不可以像我这样子很激烈的说话，会痛啊。对，因为我们常常讲哦，其实如果说你今天撞到的地方是脚或是脚骨折，为什么不会这么痛？因为你如果脚骨折，我可以叫你脚休息，不要动嘛。可是你肋骨骨折，我不能叫你不要呼吸啊。对啊，如果你可以1个礼拜不呼吸的话，也许就不会痛了。然后不要震动到它，但是你不可能1个礼拜不呼吸啊，所以肋骨骨折
非常非常的疼痛啦哈。丽华姐，你是不是在门诊有看过那些骨松的或是瘦的人，这种肋骨在咳嗽的时候特别容易断掉啊？没错，而且骨松的病人非常的多。那通常我们如果看到骨松的病人，都会跟他讲说，你咳嗽自己要稍微扶一下，就比较那个开完刀稍微扶一下，要不然有时候一咳真的会断掉肋骨。那我们曾经有案例，就是有阿嬷级的都会来开的话，大部分都是因为那个骨松。可是我遇过的是年轻人，年轻人我说奇怪，你那么年轻，你来干嘛？他说因为骑脚踏车嘛，然后就用力嘛。那他因为太瘦，对不对？太瘦的病人，他整个我们的那个肋膜它比较薄，所以他一用力在爬坡的时候，啪，就是觉得呼吸喘不过气来，就赶快过来。可是我上次遇到他是咳嗽，这句话就精彩了。我说那你怎么会咳到这样？他说就咳了1-2个月，然后都咳不好。我说咳1-2个月，你怎么那么忍耐？就一直咳到后来会痛，就像刚刚讲会痛，他就不敢咳，然后就只好扶着，但是又突然想咳，然后那一天他就想说，我一次一定。用力要把那个痰咳出来，一次给他死，对，一次就给他爆发，然后就来了，就把肋骨给咳断了。对，这个其实我在当兵的时候遇到过，那时候我是一个医官哦，那时候有一个那个人事官哦，他就一直咳嗽，因为他跟我蛮好的。就他有一次他实在是咳太久了，因为他一直来我这边拿药水嘛，我用了各种药水给他喝，都没有好，我就有点怕到，我想说他会不会是肺癌啊？我就把他带去医院照 X 光，就一照没有肺癌，但是他肋骨断了4根在右边。难怪他也在说胸痛，他自己在说胸痛的时候，我都以为他在唬烂。我想说这家伙只是想休息而已。就是，可是我看到那4根肋骨断掉，因为我那时候没有什么概念，我想说咳嗽哪有人在咳到肋骨断掉，还断4根，这是被打吗？我就一直以为他有癌症转移到骨头。那时候我还是跟他讲，我不敢跟他讲这件事情，我还一直跟他讲说，你有什么心愿啊什么的。我就一直以为他完蛋了，结果后来他真的只是咳嗽咳到压力，咳到肋骨骨折。另外一个肋骨骨折，我们常常会帮老人家这样拍背嘛，对不对？是。还是你有看过那种拍背拍到骨头都断掉的哦？有了，告诉你们一个故事，这真实的一个故事。一个阿伯，然后他太太把他抓过来看完，因为都是长期的病患，因为是一个慢性肺病的病患，然后他因为爱抽烟嘛，老了就一直躺在床上，然后就一直在那边没办法咳痰，然后护士小姐就叫他老婆说怎么拍痰嘛。而有一次的时候，他就把他带过来，阿伯，然后玛利亚推到阿伯进来，然后阿伯说痛啊，不能呼吸，很喘，然后就听，以为是什么，然后照个 X 光肋骨断掉了，而且在肋骨里面就发现他阿公是因为年老了，然后那骨质蛮疏松的。这时候我就通常看到这个时段的时候，你就会把那个老人家然后隔开，然后就问一下，平常在家谁替他拍背？那个师姐啊，那个太太就说，我替他拍背。我说不是玛利亚，他说是他替他拍背。我说你拍背这样子拍得这么重吗？他说我甲伊讲，我早就要叫伊改婚，伊无要改婚，这摆叫我当我的老，我一打一啪没生气啊！黄医师，你跟我讲，你每天这样照顾，你不会生气吗？阿弥陀佛，原来是这样子了。然后这个还不用急，他最生气的是，他还没生病之前还给我60-70岁还给我找一个小三，你会生气吗？我现在不能找啊，我当然拍一生气。有点报复性的拍台就对了，拍到肋骨断掉。所以小心哦，各位老男人哦，应该要乖一点啊，不要抽烟，不要找小三。老婆在替你拍背会比较温柔一点。是，因为背后其实也有肋骨，肋骨是从脊椎里面长到前面来的哦。方医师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因为现在其实很多老人家常常都有咳嗽的问题嘛，我们都不希望痰在里面嘛，要怎样正确的拍痰才不会伤到老人家？好。那你可不可以帮这位老人家拍一下？他没有小三哦，对，纯粹是抽烟，对，无冤无仇。对，首先呢，就是我们可以手掌心成空心嘛，那手成杯状这样子哈。那我们就是由肺部大概伸背部的一半，因为手叉腰的地方，大拇哥的地方其实是肾脏，就不要拍到。那我们从一半肺的下方一直往上来拍，那由下往上拍，对，那拍当然要拍出厉害的声音。黄医师，不好意思啊。那如果说担心力道真的是不好控制的话，在药局其实是有卖这样的拍痰器。这个是拍痰器哦，我真的没看过。那这是小朋友的 size， 也有大人的 size。怎么做？那其实是直接可以扣着，然后这样。
这舒服多了，这个舒服多了，这个就不会拍断，舒服多了。是哦，所以这个就没有基本上很难要如果用手掌的话，就要是杯状这样子这样打，对不对？由下往上。杯状手掌。如果你觉得你自己这样打自己手也会痛，或者没办法控制什么的话，你就买拍弹器来拍嘛，哈，这样都不要小心，不要拍大力，伤到人家的那个肋骨哦。另外就是其实咳嗽原因百种啦，哈，我们刚才讲除了过敏之外，其实很常听到有什么胃食道逆流啊、鼻涕倒流啊，但是黄医生你是说？不用肋骨骨折，肋骨错位也会造成不断的咳嗽。对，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哦，因为我的门诊有时候蛮常遇到一些艺人朋友来看诊，然后我有时候会遇到我的偶像。哦，你说丽华姐吗？哦，不是，他是开刀了那时候。对，他就来的时候说，哇，太棒了，今天终于圆梦了。但是他来的时候就说，黄医师，我下礼拜要开演唱会。哦，我靠。他一句话都说不完，是哇，而且他是说，因为他他开始用气喘的方式去治疗，对，因为咳得实在太严重了，大家觉得是气喘啊，对，是气喘，可是呢，效果偏没有办法太控制下来。我就觉得说，因为其实气喘的药是很有效的，对，如果用下去之后，它效果没办法控制来，或许它不是气喘的问题，而我们都知道说，咳嗽其实是我们在肋膜啦，还有我们的肺部气管，其实有一些咳嗽受气。那个受气需要一个按钮，那个按钮被按下去之后，人就会咳嗽。那我就发现到这位偶像他的肋骨其实是错位的，它是源自于什么呢？他可能有某一次他穿高跟鞋的时候，在台上拐到跌倒，扭到，因为我们脚扭到以后，那个一个错位筋膜会把我们的肋膜也拉歪，它也会牵扯到我们肋骨的那些咳嗽受气。所以小时候阿嬷就说你是比较少是撒掉，很类似这种概念。所以这种情形反而偏用外科去把它的结构调整的时候，果然我那次演唱会还要去检查一下，去验货，看有没有办法从头唱到尾。哦，太棒了！对，而且这种结构造成的这种咳嗽几个特色，就是我们咳嗽药应该是很有效的，对，但是它效果如果没法控制很好，说不定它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物理性的，而不是化学性的。也遇过一个也是被诊断为气喘的，他是一个航空公司地勤，他已经没办法工作了。因为他的也是诊断气喘咳嗽，用药控制不容易啊。那来的时候我才发现前面讲的那个歌手他是脚歪掉，扭掉，而这个地勤他是手严重的手筋膜错位，肋骨半边是不对称。去搬行李，是不是拉？对，要小只的女生要去拖那个行李，20-30公斤，结果拖久了以后咳嗽好不了。所以黄医生的说法是说，如果今天你久咳找不到原因你也正规的治疗的时候，你就要怀疑自己是不是有一些筋膜扭到、肋骨不正的，是不是？那要怎么保养？这种怎么保养首先自己的保养是让我们的肋骨会歪掉，往往是它长时间都用同样的方向在动，所以我们要让它往另一个方向对称去活动开。那怎么活动呢？其实，在太极拳的训练里面有一个叫转腰揉胯。那我们也可以用它来转动我们的肋骨。它的做的方法很简单，首先我们站着那稍微我们的落胯就是我们的屁股不要往前顶，屁股放松落胯，胸口呢含胸拔背，就是胸口不要挺起来，对，不要像宪兵一样挺起来，胸口放松，背部放松之后，我们手在胸口前面抱球，抱着球之后，我们要关注我们的呼吸，就是我们呢往左边转半圈。这时候我们呼吸，如果会卡住的，我们就不要硬过去，以呼吸为准。所以有的人45度，有的人30度，不一定。然后再转右边，因为这样是慢慢活动我们的腰，还有我们的肋骨，让它活动开。记住，就是不要过头，它不是瑜伽，一定要转到很用力，就是以呼吸顺畅为一个选择。那这样子要自己转几次？转到我们呼吸绝对会松了就好，会松为止，大概10到20次就可以。OK， 每天做是不是？每天做，或觉得说我常常在家庭主妇或用手部运动，卡的胸口呼吸卡就可以做。所以各位电视前面的观众朋友，如果你有咳嗽还有呼吸不是很顺的问题，可以试一下黄医师教的这一招，纠正你身体上半部的肋骨的姿势好不好？也许可以改善你多年久咳的问题另外，你知道国外最近有个影片告诉你，如果你咳嗽的时候，你要跪着咳嗽到底为什么呢？另外，有些咳嗽可能跟癌症有关系呢。我们下一段回来告诉你。我是江坤俊医师，喜欢我们影片的话，请记得按赞、订阅，加上开启小铃铛就能及时收到我们的最新影片